最近天气热到不行，人人都受不了。不过在北韩，有一个人，就算是再热，他都要日理万机；就算是再热，他都要亲自到各地探访民情。他就是北韩最高领导人，三岁下棋，五岁开战车，三四岁与世界最有权力的人——美国总统川普平起平坐。他就是北韩第一美男郑恩欧巴。就算是大热天，他也不肯待在冷气办公室。目测超过120公斤的郑恩欧巴，亲民到不行，就这样穿着白色汗衫亲访民情。哎，这件白色汗衫，我们台湾民众一定很眼熟，这不就是台湾阿伯常穿的阿公内衣吗？哇哦，同样是阿公内衣，郑恩欧巴穿出了时尚感，没有半分阿公味。还有这顶草帽，是不是跟歌星的造型很像？郑恩欧巴的时尚品味真是给他的浑然天成啊！还有，千万别忘了高腰裤，画面会说话，白白是高腰裤。郑恩欧巴穿起来就是稳重中带着活力，感觉完全不一样呢。郑恩欧巴特别表示，这家海鲜酱加工厂的品质令他感到骄傲。海鲜酱很棒，不过首先北韩老百姓要海鲜吃哦。国际通信综合外电报道。